那就先叫这个 drink 的33点。对对对对。对，再饿了再点吧。嗯。你是几点要去找小孩？哦，没关系，我下午1-2点左右，那回去看小孩。現在はベリーでお知らせください。すみません。はい。とりあえずドリンクバーのみで3人で。あ、わかりました。どうぞご自由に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せ。はい。あとのフルーリーは。跟马老师的朋友见个面，是一个台湾朋友，大家聊聊天，喝一杯咖啡，然后在和光市的一个连锁咖啡店里面坐着，聊完之后下午去一个美术馆，到时候也可以给大家拍摄一下。这座城市和光市蛮偏远的，坐车坐了半个小时，所以累了，喝杯咖啡。他自己用件的，他自己公司，东京啊、大阪、京都这些，他自己的话他不去碰。啊。那为什么他不去碰？他就说，他这种是他开始销售，就很暴力这样子，就他宁愿去买那种秋田啊，或者去那种很偏僻的地方，就他到城市他尽量不去。我看过他几个物件，对，他有一个物件就在那个。记录啊。哎，好像是我，他带我去看，他刚买下来改造的过程中，我带我跟陈念一起。对对，带去记录这样，所以他都是一个方面，然后回到就找到5到其他张，他来抓这样。然后他的模式大概怎么话，因为他本身。像你们出去的话，搞不好还是完全陷入迷雾，跟我们家的空气一样。然后是闭上我跟病人说，你说用什么申请，他就这样进去这样讲，那就一直到现在这样。这是最近开始的。有，所以我就跟老婆说，就是说今天22工作就好一点，他搞不好明天就感觉。对对对。对，你爸爸最近还忙吗？对对对，辛苦了，搞一下他的新工厂。小郭最近疫情关系，然后全球经济下滑，就生意也稍微比较淡一点。疫情确实受蛮大影响，特别是4月份那时不是上海封城吗？对对对。然后上海不就上海旁边吗？就连带受影响。我们那个月基本上业绩蛮惨的，因为你有货出不去，他物流不让你动，然后你设备他不让加到，所以基本上4月的营业额就非常非常高，他东西出不去，所以他也太不让你交了之类的。就算真的会乱交货的时候，物流就动不了。所以说今年确实蛮影响的，相对公司挺大。
回家喽。过来聊聊，聊聊事情。现在谈完了，然后吃个饭，吃个便餐，然后再去坐地铁，然后再回到东京，下午还有事情，晚上还。